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给一位天津的大哥来维修一个这个飞利浦的一个剃须刀。据这位大哥说呢，这个剃须刀陪伴自己很多年了，由于用的时间比较久了呢，这个电池不是非常的耐用了啊。今天呢，开机也是一个正常的，但是用的时间就是比较短了。这边呢是它的原装充电器，我们来插上，然后测一下这个充电正不正常。大家看，充电也是正常的啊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是来帮它进行一个拆解，看看内部是什么情况。由于这个剃须刀种类比较多，大家有时候拆的时候呢，可能它每一种型号拆解都是不一样的。像它这一种呢，你看背部是有螺丝的，就比那种卡扣式的要好拆一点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来操作如何拆解啊。首先呢，把这边的2颗螺丝拆掉，这个螺丝比较长啊，这样是拆不掉的啊。然后呢，这边还有2颗螺丝，把这边2颗也拆掉，把它的这个刀头取下来。在生活当中，可能很多朋友遇到这种损坏的自己修不了，送到维修家电那里呢，他又不给修，然后呢，花到售后那里吧，它价格又比较高，丢掉呢又比较可惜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自己去尝试给它进行一个维修，这样呢，让它满血复活，是不是要比我们给它丢掉要好很多倍啊？其次呢，就是来帮它把这边打开。打开呢，我们要找一个薄一点的工具，这边，这样呢，是不是很简单的帮它取下来了？这边呢，我们可以不拆啊，主要的呢是拆这一边，它的电池部分都在这个背面了，把这边再继续拆。它这个剃须刀呢，这位大哥应该之前清理了，这个内部很干净啊，没有那种浮渣等等。好了，3颗螺丝呢，我们就拆掉了，然后呢，再从这边轻轻的撬啊，这样呢，它的这个电池我们就看到了啊。不耐用的主要原因呢，就是因为内部的这个电池用的时间比较久了，导致的它一个不耐用。这边呢就是它的核心部位啊。下面呢我们要做的呢，就是来帮它把这个电芯给它拆掉啊。拆掉我们也不需要太复杂的一个工具，只要一把电烙铁就可以给它进行一个拆解。拆解之前呢，我们要给它找一节这个电池，装这个1.2伏，单节容量1600毫安。它这个呢也是1.2伏的，我们如果不确定它是几伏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用万用表来测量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电压1.283，是不是？因为这种电池呢，它分很多种，有的它是1.2伏，有的它是3.7伏，各种各样的啊。大家在装这个电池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这个电池的电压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购买这种电池呢，可以买那种直接转好裂片的，后期给它装上就可以。因为我这边呢，它没有转，所以说呢，这个时候我们要自行的给它进行一个连接，看好一个方位，给它点焊，这样。它俩这个裂片一定要对称啊，不要给它焊歪了，歪了后期对这个主板的话不是很好安装。下面呢就是来帮它把这个原来的电池取下来，给它拆掉，这样呢，因为它比较好拉。大家看，这样呢，这颗电池我们就给它拆掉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安装这个电池啊，不要装错。这样，这边长的剪掉，然后给它固定，焊上焊锡。这一端我们就焊接好了。
然后再来连接底部。维修这个剃须刀的时候，我们手尽量不要去触摸这个主板上的元器件啊，因为有时候这个手上有汗渍啥的，尤其夏天，会导致这个主板上的元器件时间久了氧化，接触不好，损坏了。这边呢，我们也连接好了。大家看，开机是一个正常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帮它进行一个归位了。左这边，是不是啊？然后呢，这边是它的充电接口啊，我们一定要跟它与这边给它卡到位，不然呢，后期它不能正常的充电。这个时候我们来插上电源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正常通电。没有问题啊，这边的灯已经显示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的这个3颗尾部螺丝给它扭起来。它这个螺丝啊都是比较长的，都是一样的。好了，这样呢我们就给它归位。其次呢就是安装这一边。这一边它都是有卡扣的啊，我们要给它卡在这里，然后这一边提前帮它卡到位，最后这里都安装到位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把它背部的螺丝扭上，因为我们不把螺丝扭上，它这个边上啊这个比较松啊。底部是不是啊？然后再把它的这个刀头给它归位。拆这个剃须刀跟安装它都是有顺序的啊，大家在自己维修的时候一定要掌握它的顺序，不是想装哪边或者说想拆哪边就拆哪边，想装哪边就装哪边，不然你拆不掉。后期呢，有的可能直接把外壳都拆变形了，都碎了，它也拆不掉。主要的原因呢，就是方法没有用对。是不是啊？这样这个剃须刀不就满血复活了吗？然后再充一下电，是不是啊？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它这个剃须刀它这种剃须刀优点，你看插上电的时候它是可以工作的。有的它这个剃须刀呢，它插上电它就不工作了。像这种呢，即使电池没有电，我们后期插在这个接口上，它也是能用的。但是呢，对于一些平时比较喜欢自驾游啊，或者说户外的人来说呢，还是这样更好用，更方便啊。这样呢，这个剃须刀呢，我们就给它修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大家如果在生活当中、日常当中有出现这个剃须刀不耐用、不开机、不充电，也可以参照此种方法给它进行一个维修啊。这样维修好之后呢，不仅这个电池容量更大，后期呢用的时间会更久啊。像它原装的这颗电池呢，应该它的实际容量是6到800毫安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后期更换的是1600毫安，它这个耐用程度肯定有大提升啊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位大哥的支持跟信任。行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